当今社会的生活节奏快，又处于高压的工作环境，导致了越来越多人对睡眠时间的忽视。为了追求更高效率工作效率，每天的睡眠时间都很短，但是这样的作息习惯对身体健康的影响是非常严重的，尤其最直接的影响就是增加罹患心血管疾病的风险。研究表明，睡眠少于7到8小时会明显增加心血管疾病的风险，最常见的问题就是高血压、心脏病或中风等疾病。这些疾病会严重影响生活品质，甚至危及生命。造成失眠的原因有很多，最常见的就是工作压力、情绪不稳、晚睡晚起、网络沉迷等等。无论是哪一种原因，都会对身体产生负面影响，尤其是对于那些长期睡眠时间少于7到8小时的人来说，这种负面影响更加严重。然而，睡眠少于7到8小时并不意味着只要增加睡眠时间就可以解决问题。有时候，即使睡眠时间达到8小时，仍然感到疲惫不堪。这时需要从睡眠品质的角度入手，改善睡眠环境和睡眠习惯，例如保持一个固定的睡眠时间，适当运动，避免酗酒和抽烟，降低压力等等。通过改善这些睡眠习惯和环境，可以提高睡眠质量，进而降低心血管疾病的风险。另外，如果已经出现睡眠不足导致的健康问题，则需要寻求专业医生的帮助。目前中医经过实证后也能治疗失眠问题，善用中医针灸、科学中药及水药饮片、广和养心汤的多方面调理。目前已有不少研究证实，针灸和中药调理能改善各种不同原因的睡眠障碍，例如加味逍遥散、清心莲子饮、甘麦大枣汤、柴胡龙母汤、黄连阿胶汤、酸枣仁汤或天王补心丹等。不论研究或临床都证实有助调理睡眠品质，且中医药物副作用轻，依赖性低，对有失眠问题的患者来说，是一项有效可靠的治疗方案，减少甚至停止对西药安眠药的依赖性，恢复身体原始的平衡，睡觉就是自然而然的事。总之，失眠会增加心血管疾病风险，对身体健康的影响是非常严重的。为了保持身体健康，迎接每一天的挑战，我们应该注重睡眠品质和睡眠时间，遵循科学的睡眠规律和习惯，并透过专业医师协助，如此才能更好地避免睡眠不足带来的危害。